嗨，欢迎回到九九的 AI 频道。那最近呢，这个 QR code 真的是大火。就自从我们的同胞发了一个帖之后呢，这篇帖子被转载到了外国友人的朋友圈，然后就爆火。现在网上一堆教程，但是没有一个是不需要装任何东西在你电脑上面的。你不需要装 Stable Diffusion，不需要装 Control Net，不需要装 Tile，所有东西都在两个网站上面。而且我也把提示词放在了下面的链接笔记里面，只需要两个网站，你就能做出绝美的艺术二维码，保证你看完这支视频之后就能自己做一个二维码出来。如果扫不出来的话，就再看一遍我的视频，重新再做。那毕竟 AI 是 AI，它还存在很大的随机性，但是这两个方法都是可行的。我会跟大家分享两种二维码的不同的生成方式啊，一种就是暗黑系列，有点像透过蕾丝看美女的感觉。那另外一种就是现在网上特别流行的，就是真的太酷炫的这种二维码了，我称它为黑白系列。在开始之前，别忘了点赞、订阅还有开启小铃铛。老话不多说，先开始。首先第一步就是要做一个二维码。那二维码呢，我给大家两个免费的选择，第一个就是一个简单的二维码。第二个网站呢，就高级一些，它可以调整容错率，还有你可以调整二维码的颜色。那这个 Notion 链接我也会放在下面的描述栏里面，你直接点开这个链接就能看到这个笔记了。那首先来到我想要做二维码的这个网站，就是我自己的网站，就是让大家填一个名字和 email，我就发给你。电子报能够收到我每天最新鲜的 AI 新闻。那下面呢还有一个微信群的二维码，你也可以扫完之后就进群。那很多群友分享的东西都非常有价值，我也是天天会去看一下我的微信群的。好，复制完这个网站之后呢，就来到这个二维码的第一个网站哈，然后直接粘贴。在这个地方呢，你可以调整它的大小，但是我就250×250就可以了，然后点 generate，它就出来了，然后你直接下载。下载完二维码之后呢，就点这个网站上 run diffusion，这我都已经把它放在笔记里面哈。接下来这步比较重要，大家要看好，因为它是一个私密的入口哈，在这个地方呢，你能看到说 automatic UI control net and deforum，点它，然后 hardware 呢，你可以点5毛钱1小时的这个，那 stable diffusion 的 version 呢，你要点 pre-release。Control Net 1.1，这个非常重要，你要点这个才会有哈。然后直接 select 完了之后呢，它会跳出一个窗口，直接 launch。如果你直接点 launch 呢，是锁定2个小时的，但是没有关系，因为你什么时候把它停下来，它就什么时候给你算钱，给你结账，所以也不用怕说你的时间很长，因为毕竟1个小时才5毛钱，那像我们的时间其实很宝贵。在这个地方是需要稍微等一下它上线的，就好像我们自己在本地部署的 Stable Diffusion 需要等那个 Web UI 的启动一样哈。它好了之后会有叮叮叮的那个声音。 Run Diffusion 最大的好处就是它所有东西，包括这些 Checkpoint Model 全部都已经帮你装好了，你根本不用再去做任何的安装。听到这个声音之后呢，你就进来了。这个时候在上面的 Stable Diffusion Checkpoint， 你点它一下，有没有看到市面上你能想到的所有的 Checkpoint 都已经在这边了？而且他们还有自己的 Run Diffusion 自己的模型哈，这个我还蛮喜欢用的，就是它有两个，一个是 Photo Realistic， 然后呢我就先用它。这个 Checkpoint 你点完之后稍微需要等它一下，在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找提示词。那我又找到了我之前记录的哈最喜欢的海王系列的提示词，然后在这个时候呢，你就已经可以把它放到这里，然后这个我也会放到笔记里面哈。那正负提示词都选好之后，直接 generate， 先生成一幅图，看看你喜不喜欢。哎，就出来了，你看这个模型生成的图是不是很漂亮？然后直接右击 save image as。就把它保存下来。那下一步呢，就是要点开 image to image， 然后把你的这些提示词再抄一遍哈。我是用 Windows 加 V。好，那这个时候呢，我要换一个模型，因为我发现另外一个模型生成的二维码成功率比较高。我们要拉下来，找到一个叫做 Rev Animated 这个模型，然后稍微等它一下，它的名字叫Rev Animated。 好了之后呢，就把你的美美的图
放上来，在 image to image 的第一个页面。然后 sampling steps 我是选的 DPM 加加 RSA Keras， sampling steps 我是选的60，然后宽跟高都是768， CFG scale 可以加的高一点，比如说11。在下面你可以看到 control net， 要把它点开，在第一个 tab 里面把原图放上来，点一下 enable， 然后在这里我要点 open pose， 要固定它的形态。下面要点 resize and fill， 然后到了第二个 tab， 这个地方我们要把二维码放上来，一样要点 enable， 但是下面记得一定要点 tile。等它出来之后呢，我的 control weight， 也就是它的权重，我要加大，加到 1.2。Starting control step， 也就是说它开始会这个二维码的步骤，我设置在 0.3。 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前面 30% 我是不画这个二维码的，我先让它画这个美女，然后到了 30% 的时候，我就开始要把这个二维码加进来一起画。那下面这个地方呢， resize and fill 也要点上。那其实出来的图呢，那个二维码还是很难扫，就成功率不高。那成功率稍微高一点的话呢，你要把这个第三个 control net 这个 tab 也要点开，再把这个二维码呢重新再加一次。因为它能够解决什么问题呢？就是说你两个一起绘了之后，这个二维码不够明显，可能扫不出来。那你再加一个二维码的话呢，它可能就是成功率会稍微高一点。但是这个方法成功率还是不是说特别高哈。一样 enable tile control weight 我设置在 1.1， starting control step 就开始绘图是 50% 的时候， 0.5 开始绘图，一样是 resize and fill， 我这样子出来的这幅图就能扫了。但是要跟大家说的就是，这个第一种方法的成功率不是很高，所以你可能要做很多次才能有一张图出来是能够扫的。那我下面介绍的这个方法呢，它的成功率是极高，那我自己做测试的话是达到了 90% 的成功率哈。那再来到我们的笔记，我们这次试一下选择用第二个网站来生成二维码。那这次呢，我的网站就直接变成了 Run Diffusion 的这个网站，然后在 fault tolerance， 也就是容错率这个地方呢，点 30%。 然后你这个地方其实还可以去改你的背景和你二维码本身的颜色，但是我觉得哈，就是黑色就好了，因为这样子的成功率比较高，直接 generate 就是生成一幅图，然后直接右击 save image as， 这个就是我的第二个二维码。那我们来到一样是 Run Diffusion， 在模型里面呢，我们要选另外一个模型了，叫做 Ghost Mix， 在这里点它一下，稍微等一下，好，它已经出来了，要点一下 Image to Image 这个地方呢，提示词我们换一个哈，就是在我们的这个笔记里面，下面还有很多提示词的，就比如说是日本女孩，我就抄一下日本女孩的这个提示词。好，日本女孩正反提示词都已经抄好了之后呢，这个时候在 image to image 的这个地方上传二维码，先把这个新的二维码上传到这边来，在 sampling method 这个地方要点 dpm 加加 rm caras， sampling steps 在这个地方选50，宽768，高 768， CFG scale 不用管它，就是 7， denoising strength 也不用管它，是 0.75。 下面继续到 control net， 把它点开，第一个 control net 我们要选二维码上传，点 enable， 选择 tile， 在 control weight 权重这个地方写 0.87，在 starting control step 开始步骤的这个地方写 0.23， ending control step 这个地方写 0.9， 然后点生成。好了，已经生成出来一张了，这张是可以扫的，我刚才试了一下，大家可以试扫一下哈，去 Run Diffusion 的网站的这个二维码。那我发现呢，就是说不同的模型它要配不同的参数才能生成能够扫的二维码，所以大家都可以试不同的模型， Run Diffusion 这边有很多模型你可以试。那我们再换一个提示词哈，比如说这个机械少女，
正反提示词全都抄完之后呢，要换一个二维码。我这次帮富图木木做了一个二维码，然后下面记得啊，这个 Control Net 这边也要换一下。我生成好了，已经出来了，这个是能扫的。但是有时候就是像微信的话呢，它的那个扫码的机制是更严格的，有一些图像这种可能就扫不出来，所以你就要重新再画一次。好，这个感觉好像比较容易扫，就都把它保存下来。这个方法是不是更简单，就是成功率极高啊，基本上我10张图出来只有一张扫不了。最近好久都没有说这个木木的福利了，那现在是入金100能获得5股赠股加1股 C3.AI。 我们频道的观众一般都是特别喜欢 AI 的，所以呢这是我们的专属福利。那入金100呢，不但赠你 AI 的这只股票，还加100的现金券。入金1000呢，可以获得10股赠股，入金5000额外获得1股特斯拉或者是谷歌。所以最近这个富图木木的福利还是非常好，大家都看到 AI 的股票一直在往上涨啊。所以在美国的观众如果还没有下载木木这个 APP 的话，扫码下载一下，用来看盘都非常好用。学会了吗？是不是很简单？还有一点需要注意的就是微信的二维码呢，它是有一定要求的，所以你可能要生成很多张才有一张能扫。因为我也是生成了很多张之后才能找到一张能在微信里面你长按它直接可以扫二维码的。那 Run Diffusion 这个网站呢就真的是太好用了，因为它把所有的 checkpoint 全部都帮你装好了，而且 control 呢也不用自己装，包括所有的东西都是现成的。它还会给新加入的小伙伴呢15分钟的免费时长，所以在这15分钟之内，你应该是能做到一个能够扫的二维码了。15分钟用完了也没关系，因为它1个小时才5毛钱，也是很便宜的。有了它，人人都能生成绝美的艺术二维码。成功生成二维码的小伙伴记得在下面说一声啊，要让我知道说你成不成功。那我还会继续会去发掘一些好的二维码的生成方式。觉得我内容有用的小伙伴呢，别忘了去看一下我的 AI 课程，里面的干货内容比我这生成二维码的要多得多。而且我现在马上要开始做 Stable Diffusion 相关的课程内容了，所以在再一次涨价之前呢，别忘了去购买一下。